的话呢，我们已经把刚刚的这个都已经都做啊，最后当然我会希望有按钮啦，比如说汇率下载这个，我们刚刚做过美元折现图嘛，人民币折现图，啊，欧元当然也一个，然后删除图的话就直接把它删掉。那删除的部分的话，这个程式嘛，哦，其实蛮简单的啦，那蛮常用的哈，你们其实可以参考云端，这个直接拿来当范本 OK 了哦，这个我是把它放在这里第几页，第八页地方。那其实原理原则很简单，就是检查一下这个工作表里面 active sheet 吧，工作表里面有没有这个叫做 chart object，就是有没有图啦。如果有图哈，而且是大于一个，那就帮我把它通通删掉，因为删的话呢，等于是全部删比较快了。我这边没有选择说哪一个删，我全部删掉。OK，那点 delete 就是全部删光光。好，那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已经有大概这样的一个架构之后的话。那我希望把它改成什么？改成全部折线，全部的折线图。所以呢，全部要怎么做？当然，我可以拿美元折线图拿来改，应该比较快。OK，叫什么？全部折线图啊，哦，全。那当然，总共的话算了一下，总共有10个栏位了哦，就是 B 栏到 K，然后这10个栏位。所以呢，我们可以写一个回圈。这个回圈的话呢，基本上就是什么？for 十个嘛哈，所以呢，你就是 for i 等于1到10，也就是帮他跑10次10个栏位了，OK 哈，next。那接下来的话一样嘛，你就把这个哦，把它放到中间啦，因为其实有个固定规则嘛，然后把这个按 tab 键让它换到下一阶。那接下来当然我要产生一个变数去取代这个 m1，有没有？m1 哎。那 M1 的规则哈，刚刚有讲到，第一次是一，第二次是11，第三次是21，以此类推。那怎么样可以满足这样的一个变数？所以呢，我们需要第一个变数就是把这个 M1 的一的位置哦，改成那个变数串在后面，这样就可以解决了。哎，所以呢，我们想方法很多了。当然，你可以再增加一个变数，也许我把它放在这个。for 回圈的上面哦，也许叫 k 好了，k 的预设值等于一好了，意思说它第一次是一，OK 哈、哦。然后呢，当它怎么样呢？画一个图之后的话哦，把 k 怎么样变成11，变成21，变成31，哎，那怎么样可以让它再啊？意思说每跑一次加十啦，哎，所以每跑之前是每跑一次加一嘛。现在每跑一次加十，那不是简单的？第一次一嘛，第二次加十变11，再加十变20，再加哎，所以蛮简单，所以呢，很简单的叙述，k 等于什么？k 加十不就好了？这最简单的，OK 哦。当然了，你如果要别的写法也 OK，但是我觉得这样写应该是最容易理解，而且比较简单，有没有？k 等于 k 加十。好，那我有这个 k 的变数之后的话，我把它放在这边，因为它刚好是在。这个字串的最右边，因为旁边没有了，所以哦，如果你要串的话，最简单的方法哦，哎，直接把一 delete 掉，然后移动到双引号的外面，加一个 and k 就可以了，and 空一个 k，串在右边的意思哦。啊，这个前提跟之前串在中间不太一样，因为之前是左边右边都有，那中间的话你就是。两边都要 end 啦，可是因为呢，它刚好在最右边，所以你只要 end k，好，这个可能比较特殊，大家稍微了解一下。那一样这边的话呢，一 delete 掉 end k 就可以了。好，把它串在右边。那这样的话，当它产生一的时候，它遇到 end 会转换成什么？转换成文字，这边 m 加一串在几边 m 一了哦，然后就 range m 一。好，那这样的话呢，当然第一步哦，我们已经完成，我们来跑跑看全部。不过资料来源还没改，不过没关系啦，先试试看哦。全部折线图，如果呢，我现在，就是让他看看图的结果，执行一下。哎，各位可以发现哦，它美元折线图，美元折线图。不过呢，你会发现哦，10个图都过来了，但是还有一个地方还不能满足，哎，把它删除掉。好，第二个地方就是说呢，哈，我们基本上已经满足那个图要放的位置。接下来还有一个地方哦，我们要能够满足第二个变数，哪个变数？这个 b 哈，当它第一次的话是 b，当它第二次的话是 c，一直到 k。
可是问题哦，它毕竟是一个文字，它不是一个数字，所以如果是一个文字的话，要怎么样可以刚刚好可以把这个字产生并且串在这边？那我就想了几个方法，当然方法很多哦。我觉得之前有同学说，老师你可以用那个 ASCII code 内码去抓它的位置，是一定可以的。可是 ASCII code 内码对有一些人来说哦，当然是一个比较困难的点啊。所以后来我就想到一招，哪一招？就是呢，我先产生一个什么？产生一个变数啊，那个变数名称叫 col 好了 ，colon 就栏的变数。里面的话呢，总共因为我需要的栏就是，b c d e f g h i， 到多少 ？j k 嘛 ，OK 好、哦，总共十栏，所以我分别在这边哈、哦、打上它需要用到的栏位的文字。哎，那为什么需要这样做啊？因为呢，我可以借由一个叫 mid。mid 就是切字串，有没有？可以直接当 i 等于一的时候先切 b， 当 i 等于二的时候切 c， 然后把切到的字呢放到这个位置来，哎，那这样不就 OK 了吗？啊，所以这个是我想到的一个方法。我看我写的是不是一样？对，这个哈、哦，有没有这个 b c d e？ 然后最后的话呢，我就直接怎么样？哎，把那个找到的那个字串在这里。但关键来了，你要怎么刚好串在这个位置？所以呢，我们要能够串这个字的话，就直接在这边写可以了。或者如果你觉得在这边写有点不太容易的话，那不然你就直接干脆再增加一个变数好了。哎，那个变数的话叫 col 2好了。哦，这个的话是第一个是 col 是抓就是全部的栏。只有了2的话，就是用我现在的 i 的值哦，去切割哪一个。所以呢 ，mid 啊，后面问你说哪一个字，哎，哪一些字，就是上面这个变数全部的，哦，然后逗点，哎，从哪个字开始？哎，从第 i 个字，有没有？如果它当它等于一的时候，那我就抓到 b， 那要几个字？逗点。第三个是抓几个字？一个字。好，所以呢，这样子的话呢，等于就是说，当它等于一的时候，那我就直接抓到 b 这个字放在 col 2。OK， 那我如果当它等于2的时候，那就抓到哪一个？哎，抓到 c 这个字。哦，哎，所以你会发现 col 2哈、哦，这个变数里面呢，就会随着 i 去变成下一个栏的那个栏的名称。啊，最后的话，我就直接怎么样，把它 Ctrl C， 直接把这个 col 2、哦、串在这个 b 的位置就可以了。OK， 把它盖过去哦。啊，因为它刚好在这个字串中间，所以可以用之前那个方法，先把 b 选起来，双引号两个移到中间 ，and 两个再移到中间，加上那个变数叫 col 2。OK， 好，那就把 and 前后呢加上空白，欸、这边不用空白，应该在这里。好，把 col 2、哦、串在它中间，那这个也是因为它另外一个 b 嘛，所以一样的方式呢再做一次。好，那我就把这两个复制，把这个 b 盖过去就可以了。哎，这样子就完成了。OK， 哦，试试看好了。所以那我云端上是没有多增加这个变数啦，我是直接把这个写在这个位置，我是怕同学这样看会比较，哎，会比较不好懂，因为我是直接把它写在这里。哦，没有多一个变数，但是我怕说同学光看到这个这样写会比较觉得比较障碍了，所以我把它改了一下，改成多一个变数了啊。当然你如果觉得 OK， 你就写这样的方法；如果你觉得不 OK， 你写刚刚那个方法也都可以的哈、哦。看哪个方法你写比较不会发生错误，那都是好方法。好，那所以哎呀，应该这里也有了，全部折线图了。OK， 各位看这个好了。OK， 好。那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就来看一下哦。这个又是另外的写法，直接把这样，我觉得这样写比较精简，干脆这样好了，就是把这个哈、哦，直接放在哪里呢？放在这个位置好了，这样就不用再多一个变数了。那有时候变数太多哦，感觉会比较干扰，我觉得，所以我宁可少一点变数啊，这个叫 col 好了，然后把它写成跟
云端上放的一模一样啊，这样会比较容易理解。好，就是把这个抓到哪一个字哦，再放到这个位置。所以第一次抓到的话应该是 B1 到 B34， 第二次抓到的话呢是抓到 C1 到 C3， 以此类到 K。 哎，那刚好把这个资料呢变更之后的话，我们跑跑看啊，全部折线图执行一下。哎，看一下，这样的话呢，美元有了，人民币也有了哦。人民币最近好像跌了，所以你会发现跟美元好像刚好颠倒哎。OK 哈、哦，然后欧元它也跌，跟欧元跟人民币好像蛮接近的，然后它的那个涨跟跌哈、哦。那日元的话呢，最近好像有稍微要往蠢蠢欲动的感觉哦。啊，英镑一直就肌弱不振哦，然后澳币也差不多，澳币跟美。这个澳币跟英镑好像蛮雷同的哈、哦，然后港币的话 ，OK， 然后美元对人民币，好、哦、等等啦、啊，反正这些相关的币别，那当成参考。啊，最后的话呢，我们就把它删掉哈、哦。啊，最后呢，我希望看到的结果是这样，就是，请各位做出在你们的那个这个旁边哈、哦，增加应该就是几个按钮，五个按钮好了哈、哦。第一个就是汇率下载，第二个就是美元一个，人民币一个，然后删除掉，全部折线图，全部就画出来。OK， 那请各位试试看哦。今天的作业哦，原则上大概就是到这边。那底下当然还有别的啦，比如说可以变两个啦，或者放在不同工作表。我想这个，我想后面我们再来看好了。其实可以做很多变化啦，你说。其实这个就类似像现在有一个很夯的软体叫 Power BI 啦， Power BI 其实就是在做这个事情，但是它没办法写程式，也就是它没办法客制化。 OK， 而且很多资料整理它没有办法功能去处理完之后倒到 Power BI， 所以我觉得 Power BI 在这个地方真的是比较也不能说弱啦，就是说它可能诉求不一样吧，我在想哦。也就 Power BI 里面应该要有 VBA 才对，不然的话你没办法客制化，说真的，我希望长什么样子你就固定那个样子，那如果我要换个样子没办法，那这不好用。 OK 好，我自己感觉啦，当然每个人有不同的想法。好，那所以今天的话原则上就是把这五个按钮分别把它做出来，这样就 OK 了。那另外的话呢，期末的专题报告我也已经把它贴到这边，那上面有一些说明哈，你们再看看啊，如果有什么样不了解的部分哈，可以再跟我讲一下。我这个我想到的哈，反正啊就类似啊，这个期中报告你也可以当成是一个延伸，但是里面需要增加 VBA 或聚集哦，或的话是量力而为啊，如果反正你尽力啦，每个同学的程度不一，我是要看你。这个你尽力的能力啦，就是说你如果可以你多做，如果你不行你少做，但是你文字叙述多一点没关系，让我知道你的难处哦，不然的话我会觉得说奇怪，你为什么好像努力不够啦。 OK， 不过真的有的人本来第一次接触本来就是没办法哦，但你可以说一下。但是另外相反的，有的同学真的程式功力很强，但是心得就是付之阙如，做完了哇功能很多，程式写得很好，但是文字叙述都短短的，我看到好像就是我想知道你到底做了什么没讲啊，你到底做完之后有什么心得没写，就这样子 ，OK， 那当然我会觉得蛮可惜。最好是你又要会做，最好你要能够说，能够表达啦。我觉得表达能力也是一个基本的，应该一个素养吧。啊，你不要扯到说你要很会写作，不用啦。至少要简单讲一下，调理一下吧，精炼一下，重点告诉我一下，至少我还可以给你分数，不然你都没讲，我怎么知道你到底遇到什么问题，你解决什么问题，还是说你是用 ChatGPT 产生的呢 ？OK 哈、哦，所以这个尽量哈、哦，不要让人家觉得说你这个东西好像就是一个只是交代的。哦、OK， 好了，那时间也差不多了哈、哦，不然今天的话我们就先到这边 ，OK。